通用的这款9AT啊，乍这么一瞅，跟6AT 长相差不多。原因呢是它是从6AT的生产线上改进来的，它想跟 ZF 的8AT、9AT 啊也拼一下子。听，就是这个声音。这款变速箱啊，5年间装配了至少有300万辆车。我干10年修变速箱啊，这种响声也是头一次碰到。带着好奇心啊，我决定给它修一修看一看。买这个9AT 变速箱早的一批客户，有很多人抱怨说这个车的换挡品质差，会有顿挫感。22年呢，4S店啊对这个软件系统呢进行升级了，品质差的啊可以去升个系统，应该就能改善很多。这事儿啊，一般人都不告诉。鼓掌。车19年的，咋现在就坏了呢？这车现在都跑20万了，虽然3年时间，所以说你们那些变速箱没出问题啊，不代表不会出问题。这款变速箱在这5年间装配了 GL8、迈锐宝、科帕奇、君威、君越、凯迪拉克的 XT4、XT5、XT6、雪佛兰的开拓者、探界者、迈锐宝。这些车型啊，装的都是这个9AT 变速箱。和这个6AT不同之处啊，它把电脑设计在外边了，因为金属粉碎机那个电脑啊特别容易坏。然后它这里边多了一组新型架，档位也多了一个滤网啊，设计出2个滤网，感觉上啊应该把油过滤的会很好。2个滤网这儿呢，这儿一个，这里边还有一个滤网。这款变速箱的性能方面，就让这300来万开这个车的车友们来评论评论吧，看看。到底是行事还是不行事，吐槽还是夸奖？正常拆到这步，要是通用的6AT，应该是已经碎了，但是它这个最起码比6AT尿它没碎呀。原因在哪里啊？这个波浪片啊，加得厚了2倍，这老厚，跟钢片似的了。那问题来了，哪儿响呢？正常没有这么长，这个长多些了都。没印儿啊，没有磨的地方啊。跟你那链条，最起码它磨有发白的地方啊。上次我那个没有印儿，换上就好了。修过呀？这是高手。这链条怎么能坏呢？是哈，链条怎么能坏呢？